新北市幼儿园疑似喂药风波衍生成现在有部分家长对老师不太信任，甚至要孩子带着密录器去上学。多个幼教总会发起生病不入校、老师不喂药的行动，要捍卫60000名教保员的尊严。而教育部回应，幼教法明定托药属于教保服务，也就是说教保员不能够擅自暂停喂药，但立刻就被中华国际幼教总会回击，法规只写要订定措施，不等同老师有喂药的义务。新北幼儿园喂药案剪掉了厘清真相当中，但这段时间已经延烧成部分家长怀疑教保员是不是都会乱喂药，甚至要小孩带密录器去上学，全程监控老师一举一动，让多个幼教总会接连喊话：幼儿生病不入校，老师不喂药，捍卫全国60000名教保员尊严。由含沙射影现在变成血口喷人，大家已经都没有尊严了，整个像是过街的老鼠。有网友力挺李芒家长，动不动就喊告，孩子生病本来就该请假自己照顾，但也有人狂酸老师是在耍脾气，互相伤害吗？乱喂药跟正常托药完全无关，简直因噎废食。那很大的困扰，尤其是对于双薪家庭来讲，我觉得这样是不太好，我觉得要建立一个那个喂药的制度。教育部颁出幼照法，表示教保服务得提供卫生保健安全，实施准则也明定幼儿园要订定托药措施，也就是说教保员不能擅自暂停喂药，这样的回应让幼教总会无法接受。这一些都是被动的，就是说如果我们有要喂药才是要遵守这样的一个规章，并不一定是教育部的解释是正确的。不仅幼儿园，国小老师也反映家长应该训练孩子自己吃药，不是把喂药变成老师的义务，事关孩童健康和保障，法规理清楚之外，家长跟老师更得重回互信互助关系。记者黄正月姐台北采访报道。